台币对顶关税确定15%，而且袂阁贴起哩。另外，232条款半导体顶商品嘛，争取到上好的优待。棒球经典赛，咱台湾队已经展开第1阶段训练。运动部表示会提供上济补助甲支持，来为选手传班。新竹市一间阿面店的茶鸭会出现一间死去的河神，因为台南是有人去餐厅食饭，哪像食到加蛇的脚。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收看1月16公视台语台 AM 新闻，我是张曼婷。台美关税谈判总算有结果啊，确定是15%，而且袂阁贴起哩。232条款针对半导体等商品嘛有上好的优待。另外，咱嘛用台湾模式来甲美国合作投资5000亿美金，这其中就包括台湾企业自主投资2500亿，阁有政府爱确保会当有2500亿的信用担保，协助企业到美国发展。台美贸易谈判确定，行政院副院长戴立军甲美国商务部长卢特尼克斗阵协商，并爱和美国贸易代表苏格里尔、政府杨定年驻美代表于大雷，台美共同签署投资合作备忘录。戴立军毋若宣布任务达成，台湾也个全球第一个摕到美国232条款上优惠待遇的国家。我们是全球第一个，不论未来第2阶段的半导体及其衍生品的关税为何，我们都将获得最优惠的待遇。过去我们产业有许多的品项，其实输美的税率是比日韩更高。那但是经过这一次谈判之后呢，是拉到齐平，位于一个相等的一个立足点。这摆达成4大目标，包含确定摕到对顶关税15%无叠加，比较一项后面顶国，甲全球第一个得到美国承诺232条款关税半导体相关的最优惠待遇。第3是以台湾模式拍击美国供应链打造产业主导，确保咱的业者上有利的投资环境，最后是促成台美高科技领域互相投资，确立 AI 供应链战略优化关系。行政院副院长郑丽君是在总谈判代表杨珍妮以及驻美代表于大雷的陪同之下，是对外说明这一次台美谈判成果。郑丽君就直言了，这谈判过程当中最大的挑战，就是因为台湾是美国第6大的贸易逆差国。今天清晨，其实我们也都没有睡觉，一直呢密切关注谈判的过程，然后一有状况就随时解决。呼吁未来朝野党团都能够支持这份谈判协议，让台湾呢能够一起大步向前。为去年4月美国川普政府的关税32%震撼大，咱真济摆走总华府，经过将近1年参详，到后来20%，甲即马的关税15%无叠加，搁开创台湾模式。大总统透露，伊共无临时差咧注意，行政院长都用台肯定谈判团队拍出真水的全雷达，搁向朝野发声共同来支持。台湾有护国神山，我们常说，只要主峰留在台湾，我们就可以立足台湾。布局全球，行销全世界。伊强调，这4项谈判目标会讲全部达成。按算几礼拜了后，咱甲美国贸易代表处正式签署台美对顶贸易协议。谈判内容甲协议完成了，会依法送伫翻译审议。记者综合报道。台中乌日有透天厝昨暗火烧，因为这厝真旧，佮加上厝顶加起的铁厝，每一栋拢相接做伙。地书这火势是拖甲真紧，拢总有11户受牵连。消防人员拍火拍2点钟，后来找到一个富人人，不过伊互物件缀掉咧，救无转来。透天厝1楼庆祝大火，火势真美，消防人员布水线来拍火。住户伫暗暝被惊醒，赶紧逃出门。有人将家出窗搬出来，都惊灾情佮拖开。暗过另外一头的火势已经拖开了。从巷子里面的一家先烧起来，然后后来虽然说火扑灭了，可是后来发现那个沿着屋顶就往另外那一侧。台中好一区光明路299巷内底连栋透天厝，15暗时10点外发生大火，消防队全力抢救，差不多2点钟了后，火势拍发。了后所在现场，在艺术导火透天厝1楼楼梯间发现一个50岁姓杨的15人被当面缀掉咧，救出来时阵已经无生命现象。现场是联动的民宅建筑物，那我们在8号有找到一位伤者，发现说他已经欧卡了。
会调人员10日早起等于现场采证，立场表示，这社区厝已经超过50年拄了老旧，然后大部分是铁片加嵌，厝顶用要连做火，所以火势才无法度收煞。目前知影除了导火这户，另外51户被影响到，公司紧急启动安置。昨天晚上我们先安置了7户，有22个人到2间的旅馆，那是昨天晚上的。好，那今天我们再统计一下，他们是不是有不可以住的，或是1楼还可以住的？我们今天会做一个统计。都无厝好住啦，对啊，拢照了，你也要哪有厝好住？公司表示会尽力协调相关的单位，和受灾户相关协助，安置部分也看灾民的需求来安排。确实导火原因，还阁进一步来调查。记者综合报道。同款是火灾消息，今仔日半暝，屏东有一条无尾巷的透天厝导火，消防人员赶去拍火，伫咧1楼发现一个查甫人，送到病院也是不幸过往。死者是靠扣2纸来度日的，所以伊厝内是有囤真侪高导火的回收物，这火势才会传到遐紧。因若火烧的原因，目前也搁咧调查。对铁窗看出去，规片的烈火甲大烟搁咧烧。另一个较悬的角度看，乌烟一直对天顶冲去。消防接到通报，透天厝有人受困，就赶到现场拍火。落尾伫透天1楼的后面发现一名民众，不过这名查甫人送病院了后救无活，宣告死亡。12点多就有人在喊火灾什么的，因为他刚出来的时候就昏迷了。他家里的有来了，刚才有警察打电话了。LED 的电话死的，无正常就看录影，枪烟就随冲落来。你家己摕灭火器去钻啊？哎呀，就钻嘛，无先拍偌济算偌济啊。这件火烧发生伫16半暝要7点，着火的透天厝伫屏东市中正路的一座无尾巷，消防人员大约半点钟把火拍花。根据了解，死亡的这名查甫人姓王，一个人住遮，平时扣2纸度日，因为厝内底放伤侪会着火的物件，火一下就烧起来。附近厝边第一时间嘛斗拍火。共11车27人前往抢救。到达现场，立即部署水线进入抢救，并搜救出1名受困民众，男性意识不清，由高救911送往屏东医医院急诊。消防人员真紧就把火控制掉，避免火势烧对隔壁。目前死者的阿姊嘛赶到现场，着火原因搁要等火调人员进一步调查厘清。记者柯炳哲，屏东报道。换来关心食安的问题，伫咧新竹市有一间真出名的鸭肉面店，有民众买伊的炒鸭血回去厝内食，不过拍开时阵，却发现内底有一只死去的河神，看到强要冰白，业者是赶紧出面回失礼，因那卫生局嘛讲会派人去稽查，若是真正有违规，就要求业者限期改善。挂拍开准备食香港的炒鸭血，却发现碗内底有一只死去的河神。民众讲当时看到，实在感觉有够太过，就惊有食安疑虑。这个事件的当事店家是新竹一间真出名的鸭肉面店，业者赶紧出来向民众回失礼。鸭血原本来的时候就有那个苍蝇在里面，我们疏忽掉了，没有去注意。这是我们品管的问题，所以这个客户我们非常的抱歉，对不起。可以看到里面有苍蝇，当然会觉得这家店里是不是有不干净，或者是环境卫生是不好的。食物里面出现苍蝇真的是蛮恶心的事情，可是因为店家已经有诚心道歉了，那也如果说之后可以控管好他们的品质的话，我觉得还是可以再给他们机会的。新竹市卫生局指出，会派人到现场稽查，若是有发现不合规定的所在，会依照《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规定，要求业者限期改进。新竹市卫生局将尽速派员依照食品良好卫生规范准则进行查核，倘有不符规定之处，依《食品卫生管理法》第44条规定，命业者限期改善，届时未改善，后续将处6万元以上罚锾。卫生局强调，针对业者食品卫生管理的疏失，会继续追踪，也呼吁食品业者要确实落实环境清洁、人员卫生甲制作流程管理，维护民众食食的安全。记者杜君豪新竹报道。在地上大条来看，台南有民众去餐厅食饭，食到一半时，煞哪像去食到加蛇的脚。当场反映，这服务人员煞背回讲是虾仔的脚，互当事人无法度接受。即摆卫生局已经派人到现场稽查，若真有违规，就要求业者来改善。
台南有一个查甫人15带伊的女朋友去一间食甲饱的饭店，食到一半吐出来，因为夹到怪怪物件，哪像是食到加拽卡。当时伊当场甲服务人员反映，饭店员工参多指甲伊解说这不是加拽，是虾仔卡，互因无法度接受，气噗噗。是先在嘴巴里面吃到。然后这个东西其实很硬，然后而且它是吃到我上颚，所以其实有点痛。我就以为是异物，因为我刚好在吃凤螺，我以为是凤螺断裂的壳之类的，结果吐出来一看清楚才发现它是就是真的就是蟑螂的脚。就蟑螂吧，还不如给我一整只，因为我觉得上面还蛮多毛的，有点恶心。苏阿当事人嘛伫社群平台发文迄时的过程，认为整个过程互人感受凊彩准过，嘛无法度认同饭店的讲法。但是再去问饲虾的业者是讲，泰国虾的脚是较长，那白虾的脚会较弹光，参加拽脚差真济。泰国虾的脚伊会较白浮，啊较圆较长，哦，白虾的脚伊会较透明的色，哦啊较白浮。面对互人质疑饭店处理无妥当，卫生局嘛讲已经派人要去稽查。那饭店业者是出面回应，强调会检讨甲消费者之间沟通的误会，迈进一步了解这件代志的头尾。那针对于食材的部分，不管是源头还有这个处理的过程，我们未来也会做全面的一个把关跟厘清。卫生局请业者落实自主管理。加强内部稽核机制，自行监督改善。卫生局表示，若是环境甲食材保存有缺失，会要求业者限期改善。若复杂无合格，就会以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罚6万以上2亿以下罚款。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嘉义县最近有家条传出为着 H5N1 禽流感，县府赶紧进行清洁甲消毒，嘛甲12万9千多只鸡仔拢总灭掉。防治单位提醒讲，即马当是度假活动的季节，就要加注意防治。疾病防治所的人员穿规矩的装备，由禽流感的饲鸡场，甲破病的鸡仔入去地仔内底，准备要来处理掉。除了鸡仔以外，鸡卵嘛拢爱消毒，有的嘛爱处理掉。嘉义县家庭疾病防治所为1月初2小刷接到禽流感的通报，2礼拜外的时间，已经对3间饲鸡场完成清消的工作。目前有3场确诊案例，扑杀含死亡的蛋鸡有104984只，白肉总鸡24360只，共计损失129344只。销毁鸡蛋94194颗及总蛋9803颗。防治所表示，1月初2接到破主有2家场主动通报疫情了后，虽然连面进行清洁消毒，不过伫初8甲初9，搁接到民雄甲破主八大有超鸡场甲2家场嘛有新的疫情发生。防治所表示，这个病毒的源头可能就是杜鸟，相关业者爱加强环境防治的工作。养禽业者应做好禽舍保温及通风管理，维护防鸟设施功能正常运作，落实门禁管制及清洁消毒等生物安全措施，并提高警觉。如发现禽只异常死亡，应主动通报。嘉义县自去年9月到达发生禽流感的案例加强7个，这3场感染的是 H5N1 亚型高病原性禽流感。防治所讲，这阵仔天气寒，家禽的抵抗力会较歹，搁是度假活动的时间，所以较会有疫情发生。呼吁业者爱做好防护，甲主动通报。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苗栗有民众发现，讲这南庄的山地，互人违法乌白乌，范围差不多有4个篮球场遐宽。地主煞正讲，伊只是咧口草尔尔。县府派人去稽查，确定是有牵涉到非法种地，会阁依照水保法，甲这位地主开罚上班。山林地乌甲空黄土就直接现出来，拢无树啊草啊，边坡甲路也拢无隔开。当地村长看到这款的情况，烦恼讲，一旦若是顶面放乱，状况就一发不可收拾，是真危险。台风天或是怎么样，雨量大的话，这一定会冲刷。上下的车很多，怕晚上的时候没注意到，发生车祸或冲撞下去的话，这个事情就会很麻烦。苗栗南庄的这个山林地最近发现大规模街道不当开发，原本是真青翠的山林，互乌甲变这款，范围大约是4座篮球场。互民众烦恼讲，若天灾一来，可能发生大规模崩乱情形，更加影响这路的安全。地主是解释讲，家己敢若进行除草的作业，讲无来做大规模开垦。我们有去乡公所问，他说除草不需要申请，县府我们也问了。他说：“除非你要挖。”我说：“我没有挖。”
就除草。地主讲，所使用的范围拢是私有地，要用来种地树，要做水土的保持。伊讲无使用大型的机械，也过苗栗县府讲，现场勘查了，确认有下级的边坡非法种地，也有开垦者违反水保法的这情形。基本上，他侵占的部分就会给他移送嘛。那后续违反水保法的部分，我们要等刑事法的有个定论的时候，我们才会行政法去罚他。县府讲，现场已经造成路的地基拢流出来，行为人无成，做这水土保持的计划送核审，就假期时间已经违反水保法规定，会依法裁处6万到30万罚款。另外，因为本案牵涉林保署管理的公有土地，行为人若是无法度提出土地使用证明的物件，也依照违反水土保持法的规定，而且检调来侦办。记者综合报道。云林古溪草岭甲石壁火烧山烧要4天，即摆总算是全部拍花。因若导火原因是还咧查，毋过当地民众怀疑是头屋得损的人行火要烘，才会引发火势。林地烧到乌麻麻，古溪草岭石壁自12下早7点外发生大火，经过4天抢救15才完全拍花。火的面积达8公顷，虽然真正起火原因也搁爱等调查，毋过村长怀疑暂时是当笋的采收期，可能是头壳笋的人为着取暖起火所引起。当笋期到位，一寡吼，咱在地啦，嘛有一寡外地，因为因毋知影讲，即摆若寒天的时阵就对啦吼，因会去。也懊悔，就要夯就对了。嘛有可能是安尼啦。我们现在在我们的这个如何防盗防窃我想这个部分我不知道可不可以用监视器的。我想这个我们在整个这个森林以及孟种署的管理上，我们必须要有一些中央跟地方的一个协助石壁休闲农业区发展协会表示，过去就要发生落炮移工探煤是伫交通利便的顶拿头壳笋引生危流、火警等后续问题，希望头壳笋的问题当解决，嘛会当甲寒人山区资源不足的问题做整体的改善。是连通原有的石壁湖的那个，要把它做到让它能够储水，然后从底下水要在平常就要上来的。协会这地方的民众，我们会来加强要求消防训练。未来发生火警初期的时间，第一个时间点如何来灭火？那包含未来这地方一些水源的建设。云林县府表示，目前起火原因是有人放火，还是天气大热引起，也该等进一步查证。不过会听当地协会村民的建议，邀请辖局处会议协助山区水源建地等规划，避免山林大火搁再发生。公视新闻王伟雄云林报道。中国海警船又搁驶来东沙海峡扰乱互咱的海巡甲强制驱离。另外，针对在野一直咧主动的1.25条国防预算，国安会主委黄定安是强调讲，这项预算是经过台美做伙规划的，敢若用伫咧军事方面，绝对袂用伫咧别位。中国持续对台湾这片铺设地带的侵扰，相关两方情势紧张。海巡署东南沙分署伫14正找到中国海警船3501出现伫东沙海峡，研判有可能侵入咱国的限制水域，随调派云林舰、高雄舰以2对1的方式展现强势执法，专程紧逼驱离。立即转向，尽速离开我方水域，否则我船将依法采取必要行动。海巡指出，讲无排除中国的海警船是照改变侵扰的频率，来测试咱方伫东沙海峡的干警和应对能力。另外，国防部16发布掌握中国军机34架次，内面18架次是超过海峡中线入去北部、中部、西南和东部空域，佮有中国军舰11架和公务船1架绕台。面对中国无放弃用武力来还台，国防部要透过1.25条国防特别预算来提升战力，但所有在野这个预算普遍，真侪摆拢甲特别条例动落来。国安会主委黄忠南接受媒体专访，表示，这摆8年1.25条的特别预算是经过台美做伙讨论，敢若用伫建军的必要性，袂用伫其他所在。这8年1.25兆，这所有的这些项目，这整个一个 package， 基本上就是台湾我们的国防单位、安全单位跟美方。那这样子一起去规划，现在这些让国防强化延迟的结果，那绝对是中国最想看到的。
针对南国爱采购对一寡武器的项目，吴中安表示讲，若是国会当通过特别条例立法入去到预算案，会表示所有需要的武器，相信经过沟通，再也袂继续来抵制。但是哪位说无得个插，赶快要求总统赖清德爱先来做国情报告。那你不报告，你不去交代这1.25兆，连程序正义你都不守的时候，我只能说卡预算的、卡1.25兆的、卡特别军购的，就是赖清德总统。美国这边除了关注观测台湾的国防预算，嘛用实际行动来支持台湾提升自我防卫能力。美国众议院通过外国军事用资法案，提供台湾包括3亿美金的补助和20亿美金的贷款保证，要来帮助台湾强化协作力量。记者综合报道。今年度的总预算案也卡伫咧立法院，今仔日南北党团联手提案，要甲 TPS 等38项民生相关计划预算呈上立法。不过行政院回应讲，这部分是敢若占全部预算的2.4%尔，呼吁立法院应该爱理性来审查规个总预算案。看声要审总预算，民进党立委伫立法院议场举牌啊，紧就是指控这种年度中央总预算案议员伫立法院卡关。外界关心亲像关系专讲每个月98.2万通勤族的 TPS 等补助可能断去。不过国民党团、民众党团则来联手提案，将包含 TPS 等38项新生计划预算，行动至总共差不多718亿。大家应该以民生为本。不要再把政党意识放在人民之上，我们大家尽快的，尤其最重要的38项尽快通过。我们启动不关门条款，跟民生经济有关的，让它先行通过，等一下进行表决。请民进党不要再党意大于民意。在韩国南北人数优势之下，58票赞成，79票反对，政府指出，南北提出的38项计划包含 TPS 通勤月票、少子化生育补助、地水防洪国家后补准性、后生增改起参加国际赛事等相关新兴计划。韩国民进党团批评，行政院新生总预算2992亿，质疑南北无将总预算交付审议，乃知影倒一寡预算有级别性，而且有侵害行政权的记录。自己把预算丢着不审查，然后自己当白蛇下毒，自己又当许仙说好，那我根据预算法54条呢，我来帮你解套。被在野党所剔除的新兴计划当中，举例来说，包含了校园的无人机人才培育，这些有助于国人的照顾、国家的发展，还有提升国际竞争力的计划，难道不重要吗？行政院回应，在野党同意动议的新兴计划案只占总预算的2.4%，质疑南北轻视其他福利甲国家发展计划，呼吁立法院应该理性审查规个总预算案。记者综合报道。台美关税谈判有讲到政府爱提供2500亿美金的信用担保，行政院副院长陈内均就强调讲，这条钱毋是政府会直接来出钱，而是台湾的银行来提供融资。有人就质疑讲，投资遮尔济钱，咱台湾有可能半导体产业甲产能会刷去国外。不过有美国智库学者强调讲，半导体的需求是会继续成长，台湾有关会是上重要的生产国。在跟产业界座谈的过程当中，当他们提出企业的投资规划的时候，希望政府能够协助融资信保。这个供应链的合作不是 move， 而是 build。台美关税伫美国时间15正式公布，除了甲日本、韩国两国相关的关税，企业要进行至少2500亿美金的直接投资。政府部门有计提供2500亿美金的信用担保。比较之下，日本是大影响美国投资5500亿美金。投资的物件由美方决定。南海协议是对美国投资3500亿美金，其中1500亿用伫造船的产业。台美达成协议中，台湾投资方式是以特别的台湾模式进军美国供应链。这摆政府申报金额2500亿美金，政府强调，不是实际支持，是属有用资干估。它有个好处呢，就是它其实对象是它可以选择的，不代表说任何人来申请都必须要给他通过。简单的概念是，没有竞争力、毛利率偏低的，都是不会过去的。新保护政府属有被动的角色，保有长久的空间。民进党更加强调，台湾模式产业投资完全由企业自主规划，将无受到美国政府项目清单限制。因过国民党的烦恼，恐惊造成台湾半导体产业链外移到美国。过去信保贷款、信用保证，大部分都用来协助台湾的中小企业，而且额度从来没有到2500亿美元这么的夸张。
但问题是现在2500亿协助科技业，让资本往外移不说，我们台湾的中小企业怎么办？他们能跟着去吗？为什么真的不能为自己的国家说一声恭喜，说一声加油呢？获利分润的模式上，台湾对美的2500亿自主投资由企业民间来发动，而所获得的获益100%是台湾的企业。除了政府2500亿美金宣布支持，台湾也对美国投资2500亿美金。不过，甲韩国 GDP 1.7兆美金，日本超过4兆美金来比较，咱国 GDP 大约8844亿美金，台湾对美国投资占的比率无低。外界烦恼10年来台湾因此失去半导体产业。不过，美国地科学者华特斯强调未发生。If anything, what this does is it just simply supplements the increase in demand over the next 10 years, while not necessarily replacing the demand for existing chip manufacturing, which, again, will be heavily reliant on Taiwan still. 华特斯讲，应理解每一摆有台湾伫美国大型投资广告时，总有袂少批评。不过，认为这应该被看作是台美关系进一步发展。更加以拜登时期的21世纪贸易倡议为例，认为这摆协议对台美经济未来更加有利。记者综合报道。全华邦诈欺案有超过700位艺术家受害，因事当时互人拐签各种同意书，作品就安尼互摕去卖，可比上煞是抢上咧抽。官司拍到今是已经10多年啊。文化部即阵是总算甲一部分的同意书摕倒转来，互伊失效，而且今仔日嘛甲这同意书还转去互艺术家。民国100年有超过700位艺术家去互全华邦金刚长文教基金会的负责人林主任，用文化部补助案的名义拐因签各种同意书，不当摕到授权含权利让渡，作品卖出去，全华邦就通抽空米赏。文化部伫106年成立专案小组，108年台北地检署甲林主任甲业务员等起诉，但是判决进前林主任就过身，法院依法无受理结案，一寡同意书要伫林主任继承人手头。10年来，文化部透过法律协助机制，总算争取到甲一部分的同意书摕回来。经过了9年的煎熬，其实很多的艺术家都非常单纯，因为他们看到了林主任拿来的是文建会的一个案子，所以几乎每一个人很简单轻松松就签下去了。但是如果没有刘克松老师的诉讼案卷，可能大家经过10年、20年、30年以后才拿出来，这就后患无穷。文化部在10日举办全华邦事件结案说明会，除了甲这同意书还互几位受害的艺术家，其中上关键的艺术家刘国祥，用家己拍赢官司的赔偿金借款来交换当初不去互检调扣押到的同意书嘛，互失效。文化部甲一定文化奖奖颁予伊，嘛感谢伊的贡献甲典范。我很感谢刘国松老师，这个官司打赢后，他愿意不拿那个对方的赔偿金，大概500多万吧。那条件就是你把原来那个交出来，这一切的一切，我觉得终于告个段落了。文化部嘛向无来的艺术家表示，这批同意书一直到7月31进前拢通来领回去。那超过日期，文化部会统一销毁。针对未来的艺术发展，文化部嘛会加关投资艺术家的艺术银行预算到4000万，含推动公共艺术法修法，希望让台湾的艺术受到重视。记者陈心东、谢桂林台北报道。今年经典赛伫3月初举行，台湾队已经展开第1阶段的训练。这届经典赛嘛是运动部成立了后头一场国际棒球1级比赛。部长李勇就强调讲，这回补助是历来上济，嘛用上好的规格来为选手传办。开训了后，随开始练习，林嘉靖进行驱步练习，接的球是为台湾研发的高阶发球机投出来。前阵模仿包括大谷翔平在内等一流强投的球路，是国家运动训练中心引进的上新投球机。过去 iPitch 我们是因应着集训的需要，我们是租借的。那在国训中心，他们国家就买了这个 iPitch 的设备，在这个地方。那我们用完之后，未来其他国家棒球队的训练，其实也都可以用得上。演过比战国际比赛，发球机刚来当租，即嘛是固定的设备。国训中心嘛建伫独立的动训室甲餐厅。运动部长李勇讲，即届是以最高规格专业资源、组训、丰富场所等，补助是6年来上济。
历年来真的是补助最高，今年达到6400多万。其实对我们来讲，我们希望说以一个运动员的角度来讲，我们当然没办法确定最后成绩如何，但我们希望把最好的资源提供给我们运动员，让他们可以无后顾之忧的向前迈进，去好好比赛。回想在20几年前，在这边训练的时候，跟目前现在的环境来讲，其实真的提升非常多啊。教练费、选手的所费、工作人员费用，也加国内外食食，采专案核定补助的基准，专业补助溜冰险、意外险、甲失灵险，要让选手放心投入训练甲比赛。气氛真好，互相分享。队长陈吉贤讲，穿国家队的球衫还未真大，不过大家做伙担当，会往好的方向行。中华队伫国训中心的第一阶段集训到2月14，那2年以后2月23会刷到台北大巨蛋，再佫透过真侪场甲日本职业队的交流赛，整合出上强的队员。公司新闻采访报道。中部有一间医学中心，因为人力无够，麻醉专科护理师有名超时工作，一礼拜阁爱上班6天，所以一直是有人离职。后来因发起继续加班的行动，经过协商，病院这边是答应会补人，嘛减少加班。不过，这麻醉专科护理师的人力配置到当时拢也未立法来管制，恐惊是会影响到病人的安全。手术这部分，就是可能中间过程中会有变化是比较突然的，它可能会有大量的失血。麻醉的专科护理师一直看这个生命监测仪器，即摆患者的心跳、血压、肺氧这数值无啥正常，即摆若是慢1秒发现，可能就袂符救路。辅助的角色，那比如说包含准备药品啦，以及准备相关的麻醉设备啦，动脉导管置入，这个算是麻护做的最侵入性的那个处置。工作内容有真悬度专业性的麻醉专科护理师，伫临床顶面定立被叫做是麻护，过去麻护养成是由各大教学病院家己来规划。一直到这个1809年，政府修订专科护理师分科甲晋升办法，确立麻醉专科护理师的训练流程，也有这个资格规范。对于读册到训练结业，上少就要8年的时间。中部医学中心军团出增欠麻醉护理师。12点被叫吧，出来上完刀2点多回去，摩托车骑到一半，电话来说学姐不好意思，又刀要请再出来，又出来第2趟。这常有的事。台湾麻醉专科护理学会所提供的书面资料指出，真心实施以来，麻醉护理师领到证书的人数是4468人。不过，正面临的是医疗进步加人口高龄化之下，手术也有需要麻醉检查量是继续增加。卫福部统计，113年底门诊加住院手术人数达到231万8000多件。实际来检视现行的制度，麻醉专科护理师依然是欠缺明确的人力配置的标准。我们很常会说，医疗业是劳基法沙漠。如果要改变这个护理人力不足的这个大环境问题，我们工会当然会认为，应该要从一个健康的职场文化开始做起。麻醉护理师期待将来就会用甘比量化正水加起来工时。记者综合报道。人力银行针对企业上爱用的大学人才进行排名，台湾大学摕到第1名。咱若私立的大学当中，淡江大学甲辅仁大学嘛拢有入去名单。咱若调查也显示讲，即马 AI 科技当兴，有真侪大学拢加入相关的课程，要来培育人才。学测就要开始啊！学生进学校，拢会考虑到对以后的工作是毋是有帮助。人力银行对企业做调查，排出企业上爱大学的前10名，台大第1名，成大第2名。私立学校内面，淡江一个辅仁拢有上榜。希望我们在各个这个专业呢，不管是在领导力、创造力还有执行力，我们希望都能够有非常突出的表现。可以说，在很多跨领域的指标来讲，政大是跨域非常强的一个指标。那这个跨域是让人文社会科学可以跟科技有很好对话的沃土。因为 AI 伫咧全世界拢正强，发展 AI 科技、半导体等科技业，成做大学的发展重点。也好，亲像无人机发展的这种课程，真受欢迎。私立学校若注重这个，毕业的学生企业较爱。
会有像第二专长啊，所以除了双主修辅系，就还有这个叫做第二专长这样跨领域的出现。希望全校的学生啊，其他文科、社会科的学生也都能够学 AI， 也懂得用 AI。林立云行分析，各学校大量增加 AI 的相关课程，各家企业政府合作，全力培育人才。这个学期啊，有60个班级是新的班级，在分布在各个大学。那最主要呢，都是集中在 AI、半导体还有精准医疗。另外，林立云行发现，即马企业伫咧用人时阵，不一定注重是倒一间学校，是更加注重实务操作，也有跨领域的整合能力。记者综合报道。讲到 AI 科技，即马是发展甲愈来愈好。伫网络顶看到的影片，民众是愈来愈好分别是真的也是假的。高雄大学资工系就开发一套侦测系统，用手机就会当破解即款画面变声的假影片，而且准确率有到90%以上。我们系统辨识出来说，这部影片它是被 deepfake 过，也是被伪造过的。为网络甲假影片了落来，学生团起伫软体顶头，无到0.2秒分辨出这是 deepfake 假影片，搁摕另外一段乌克兰总统伪造的假影片来试看卖，同款伫咧0.5秒以内确认是假影片。其实我们比较针对的是整个换脸，或者是你的眼睛或者嘴巴这种脸边的五官细节被换掉的这种方式。那模型的话就会去学习这些周围的伪造特征会是什么，然后我们的模型就是把这些特征学起来。那之后他学到这些特征之后，我们之后如果有新的影片进来，他就会去看这个影片到底有没有存在这些伪造的特征。这是高雄大学资讯工程学系研究团队研发的 deepfake 侦测系统，上厉害所在是要查足方便，而且阁足灵活的，用手机就会当详时看画面甲声音是不是有一致，再个破解影片是不是互调异过画面还是变声。那当然，我们希望还可以继续把我们的这个深伪的技术扩充到，比如说背景的伪造、物体的伪造等等这些相关的场景。资料库目前用2021年到2025年的资料，刷尾嘛继续换新，强化软体即时辨识假影片的能力。团队表示，目前足侪侦测技术拢得爱挖靠大型模型，还佫有效能足悬的运算设备，是足好普及的，无法度随用随反应。为着减少诈骗、造假，也是操弄公论的状况发生，未来嘛会申请专利，以普及化的方向来推测。互软体伫咧民众手机就会当操作。公视新闻王友婷、陈显坤高雄报道。有个人会甲厝内锁匙甲机车的锁匙挂做伙，台南最近就有贼仔利用这点，趁人无注意的时，甲人挂伫咧机车的锁匙偷摕去拍，结果甲放转去，刷来找司机摕人兜的锁匙去开门，光明正大入去偷摕物件。警察调监视器去抓人，即阵是已经甲嫌犯上班。细间的查甫人物件偷刷了后，这两袋物件赶咧就安尼做一走，全部拢互电眼翕落来。14警方嘛趁伊犯案了后，拢入去伊睡厝的所在抓人。台南警方最近接到真侪件报案，讲人兜厝内着贼偷。要奇的是，这现场拢无破坏痕迹，被害人转去到厝才知影物件去互偷。调监视器才发现，这贼仔竟然光明正大拍开铁门入去内底抢物件，尾手才发现这锁匙互摕去卡比。持机票及搜索票，查获41岁简姓男子，起获多款名牌包、饰品及现金等赃证物。警方调查，这被害人是甲奥多摆踩伫咧门骹口，规罐的锁匙就伫咧奥多摆顶悬，这互强啊有机会下手。要多留意一点啊，哎呀，屋主要多留意一点。可是尽量还是不要把钥匙放在那个像我们的那个大门的其他的地方，还是把钥匙放在身上会比较安全一点。我伫咧遥控器时，那去用 copy 去，我还足怀疑的啊。警方伫细间的查甫人睡厝的所在查扣精品甲现金等等产品差不多80万，嘛敲到现金57000块。专案依照加重窃盗罪的罪嫌以上，同时嘛呼吁民众若出去外口，门窗车库都要关好，锁匙嘛爱扎伫咧身躯顶。公视新闻温庆恒台南报道。彰化去年10大交通事故路口，大埔路是县内排头名的，捌发生149件车祸。附近嘛有几个路口定定传出交通意外。县府表示讲，即马是已经针对路口来进行改善工程，按算伫咧旧历过年之前就会当完工。
车来来去去的相车路口，一台奥多拜准备要倒弯，结果直接和对向的奥多拜相撞。这是彰化市中兴路甲大埔路口，继续往头前行，后一个旭光路甲光华街的路口，同款是车流量真侪。民众表示，这两带因为是相车路，路线复杂，定定出车祸。 因为车流量偏多，然后也有行人的部分，所以蛮危险的。摩托车跟汽车啊，或者是摩托车跟摩托车，其实擦撞都蛮常见的。比较多个巷道吧，那个指示不是很清楚的。这里就十字路口，车辆当然多啊，没什么在礼让的吧。 根据彰化县警察局的统计，去年肇事路口前10名有9大拢伫彰化市，包括旭光路甲光华街路口有17件，中兴路甲大埔路路口有16件等等。附近的大埔路嘛是肇事路段排头名的，计共有149件车祸事故发生。彰化县政府表示，若依照车祸分类来看 ，A1 甲 A2 有造成死亡的交通事故数量其实是下降的。 A 交通部道安平台113年度的来讲的话，大埔路的 A1 加 A2 是75件，114年度的是52件，明显是下降的。路口的部分下降更明显，还没改中兴大埔路路口的时候，它的 A1 加 A2 的肇事件数是39件，改完之后降为14件，降幅超过50%。官府表示，彰化市大埔路因为点头多，食饭加上下班时间交通较复杂，车祸主要原因是赛车骑车无保持 距离，甲不当的驾驶行为，那目前嘛，正咧进行旭光路甲光华街路口的改善工程，拍算旧历过年进前会完工。记者杨淑晴彰化报道。 南韩首尔的江南区今仔日透早发生火灾，地点就伫咧九陵村。这个所在是有几若间厝拢是违法起造的，现场的路是真下，风阁真透，所以消防是用要7点钟才总算甲火势拍花。初步统计有25栋厝拢烧了了，不过加在是无人伤亡。 首尔江南地区有名的违章建筑群九龙村16个发生火灾，这摆导火所在是一栋无人住的空厝。大火伫透早5点10分左右烧起，消防单位起步了后，随来进行一级的应对做法。234名消防员加70名警察以及120名的地区官员来到现场处理。也毋过真密，也个真话通道，消防车无法度开入去，加上风真透，也个有大雾，真高的干扰，消防直升机也无法度出动。 火势愈烧愈大，不时也会听到加速筒爆炸的声音。当局伫8点50分左右，赶紧甲应对做法提升到2级，加派人员到大约11点30晚中到时阵，火才全部拍熄。 우리 안타까워도 뭐 내가 어떻게 할 수가 없지 뭐. 그래 아무리 안타까워도 내가 끌 수도 없고 소방서들이 해놓은 건데. 거의 25년, 30년 다 돼가요. 다 돼가고 작년 몇 년 전에 물난리가 나서 싹 쓸어갔어요. 물이 이만큼 덮쳐가지고 그랬는데 이번에는 이제 불이 나면 불이 쓸어가게 생겼어요. 그래서. 初步统计，现场30户徛家有25户拢烧了了，加在无听到人员伤亡消息。这些民众大部分拢是低收入，伊个拢有户的弱势族群。 1970到1980年代，全岛县政府为着举办亚运甲奥运，大规模来推动汉城的都市更新，也有一系列公共的工程，无赔偿，也无好好安置的计划之下，真侪家庭被迫徙到无人住的土地，只好家厝凊彩大大就大落咯。2019去年开始，九龙村就常常有火灾发生，趁当地者准备改建真侪真悬的主题大楼。公视新闻王慧文编译。 美国总统川普一直想要伫吉林兰，即马北约的成员国是已经派军事人员进驻吉林兰，佮展开军演。但要强调讲，这毋但是要展现因守护北极安全的决心，嘛是因想要向华府表示，因有才调来维护区域稳定。 法国、德国、英国、挪威、甲瑞典等等欧洲国家拜三开始陆续向军联派向定性的军事力量。虽然一开始人无济，但是丹麦政府强调，这是为着2026年伫北约有更较大规模、更较长时间的驻军做准备。安尼做是因为川普政府进前讲，罗西亚甲中国威胁北极，丹麦無才調防御，伊用具體行動要證明伊有才調。 Vi kommer til nu at kan lave en planlægning, der gør, at vi nu også kan planlægge med en større og mere permanent tilstedeværelse i hele 2026. Og det er jo det, der også er afgørende for at vise, at det omkring sikkerheden i Arktis, det er ikke kun et spørgsmål for kongeriget, det er et spørgsmål for NATO.
法国总统马克宏嘛，伫年度军事演说当中证实，头一批法国的军事人员已经到 Greenland。法国决定加入单未发起的军事演习，嘛计划伫未来几天内底进一步加强当地陆海空军事部署。马克宏甲点名罗西亚甲伊朗等等的大国，当咧破坏世界稳定，嘛罕见批评部分的强权，当咧推行一种新殖民主义。Déstabilisation par plusieurs puissances régionales. Je pourrais ici convoquer l'Iran et beaucoup d'autres. Et puis, un discours qui parfois sème le doute, y compris chez les alliés par certains, mais en tout cas, un nouveau colonialisme qui est à l'œuvre chez quelques-uns. 华府高本哈根甲 Greenland 三方拜三伫外交会谈当中，对着主权的议题是拢无共识。北京发言人李维德讲，川普总统买 Greenland 的目标是非常的明确嘛，肯伫咧大升。双方面已经同意建立工作小组，每2礼拜到3礼拜就对着收购的细节来做讨论。伊讲，欧洲军队的部署完全袂影响川普的决定。I don't think troops in Europe impact the president's decision-making process, nor does it impact his goal of the acquisition of Greenland at all. 针对北约军调动甲华府的烦恼，罗西亚外交部大将的反击，发言人嘛明确表示，罗西亚甲中国从来无宣布嘛无任何占领 Greenland 的计划。罗西亚批评西方当年咧宣扬威胁论，只是要暗看美国想要来并吞人领土的野心。目前 Greenland 的地缘危机嘛颠倒展现出西方所讲的以危机为基础的特殊是非常的虚伪。欧洲联军甲美方即马继续对下北极khu的地缘对抗，恐惊袂遮尔紧收线。公司新闻郑伟林编译。委内瑞拉反对派领袖马查多访问北京，将诺贝尔和平奖的奖牌转送给美国总统川普。虽然诺贝尔协会进前捌讲过和平奖是袂使转让给别人的，不过川普也是真欢喜甲收落来。马查多穿贵属白色的特装来到美国白宫造访总统川普，这座美国行伊专讲甲家己的诺贝尔和平奖奖早来献给川普，要表彰伊对未来瑞拉人民自由的承诺。这是马查多和川普第一摆会面，中岛等的会面过后，川普嘛伫社群媒体感谢马查多转送和平奖奖给伊，而且表示讲这是互相尊重的诚意举动。Corina, ¿qué te dijo él? En primer lugar, me impresionó mucho lo claro que está, cómo conoce la situación en Venezuela, cómo le importa lo que está sufriendo el pueblo de Venezuela. 马查多表示讲，伫200年前，法国拉法叶将军甲一个有克美国开国元勋乔治华盛顿的上的奖奖送予南美独立英雄玻利瓦尔。即马轮到玻利瓦尔的后代，甲诺贝尔和平奖奖送予华盛顿的继承者，都是美国总统川普。一个白宫的官员嘛，证实川普拍算要保留这个奖奖。川普和马查多会面的前一天，则拄和未来瑞拉的代理总统罗德里格斯做马杜罗和美国掠捕以来2个人的第一摆通话。川普唔那是讹了罗德里格斯，是一个真优秀的人。马迭社群平台表示讲，2个人伫真侪议题顶悬，拢当取得真大的进展。伫上台以来第一摆的国情咨文内面，罗德里格斯表示家己袂惊透过政治来对话，伫外交顶悬和美国对抗。假使未来有一天，伊以代理总统的身份造访华府，伊会用家己的双脚行过去，唔是互拖过去。She very clear said she will pursue diplomatic relations with the U.S. I mean, and she's even considering going to Washington to meet with the president over there. 另外，罗格里德斯嘛呼吁国会批准一项法案，允准伫无基础设施和唔捌进行过投资的所在开放油田。纽约时报对这解读讲，这有可能是要互美国石油公司来得到还未开发的油田。正前美国官员嘛表示讲，已经完成第一批未来瑞拉原油的出售，申购金额差不多是5亿美金，等于是台票158亿。另外，美国伫未来瑞拉附近的水域打击受制裁的油轮，这个行动并无停止。根据美国南方司令部伫 X 平台的发文，美军福特号和陆战队员伫拜四早起已经登起的第6架油轮。中国是未来瑞拉石油上大的买家，美军的行动是要确保这制裁原油无法度搁运去中国，也是其他的市场。公司新闻洪如梅编译。新闻的最后，带大家来关心各地头的天气。先来看北部地区，上低17度，上悬22度。过来是中部地区，上低16度，上悬26度。南部地区上低17度，上悬27度。
东部地区的部分是为17度到24度，外岛地区13度到21度。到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你收看今仔日公视台语台 AM 新闻，我是张曼婷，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